欢迎您的收听，我是凯宇，您最好的阅读伙伴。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凯宇的有声书评要为你带来一本特别的书，这本书书名叫桌游客，作者呢是两位台湾的作者，分别是许荣哲跟欧阳立中，在台湾呢是远流出版在2016年的12月份出版。那为什么想要推荐这本书呢？其实当初这本书一出版的时候，远流出版社很棒哦，他就特别寄给我，不知道是不是他有预感，应该那个是，应该是有预感，他应该是有预感我后面会出桌游。这真的是一个很巧妙的缘分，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有推出一款桌游叫《人际危机》，那因为这样的一个缘分跟状况，我收到了这本书，然后同时自己在做桌游的过程当中，其实给我很大的启发。那我想每一次在推荐任何一本书的过程当中，关键就在于这本书对于我们的听众的意义到底在哪里。对，或许你本身是一位桌游玩家，那我想这本书可能会撩起你本来天然的兴趣。可如果你不是个桌游玩家的话，我还是鼓励你好好的理解这一本书跟接下来我邀请的来宾要跟你说的故事。那今天邀请的来宾就是这本书的作者欧阳立中，欧阳老师。欧阳老师你好。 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 Hello 凯宇你好。好，这本书桌游客哦，我看得非常的开心。那开心的原因两个，除了待会我们要分享里面的一些内容之外呢，另外一个就是我参加你的工作坊。对，那时候，那时候看到你来，我们整个大惊吓，你知道吗？惊吓怎么说惊吓？对啊，因为我们说，人际危机的作者，而且又是起点文化的执行长，我说哇，这大开来的，所以我们严阵以待，你知道吗？你知道吗？那些东西头衔那些官都自己封的，拿来唬人的。我想其实有一个最重要的部分就在于，虽然我自己涉及人际危机，但我很清楚知道我的专业是在心理，是我的专业其实不是在游戏设计，没错。所以我看到有人把这样的一个，其实是现代一个很重要的趋势，是因为我们不管在任何教学的现场，或者是任何组织团队的领导，现在都很重视体验，没错，不像是以前说教的年代。是的，是的。那要怎么样从体验到认知去跨越那个门槛？其实桌游是一个好棒好棒的工具，没错。没错，那你本身也是个老师，是还是一位高中国文老师。那你当初是怎么样跟桌游相遇的？ OK， 你应该不是那种天然就是一出生就碰桌游吗？你知道吗，其实我一开始还蛮排斥桌游的。因为我高中念成功高中，然后成功高中男生嘛有那种动漫社，那我那时候的印象就是他们每天下课的时候就 那个年代很流行游戏王卡。对，凯宇你有玩过游戏王卡？我没有玩过，但我知道这件事。对对，我知道这件事。对啊，他那时候我就自诩为阳光型男，我们有打篮球的，对，所以看到那些动漫社天天在打游戏王卡还很入戏，要出去冲球场的，不是在搞那些的，对不对？是啊，所以我们就想说，哎呀，这个游戏就是宅男在玩的。对，所以一开始我其实是蛮排斥桌游，我以为桌游就是宅男在玩的。是，可直到后来啊，我认识我老婆，那有一次就跟我说，听说桌游非常的好玩，因为过年快到了嘛，对，所以想说，我们要不要买一些这个游戏啊，回娘家的时候可以玩啊。哎呀，我那时候，可是桌游不就是游戏王卡吗？他说不是啦，那个游戏王卡不一样，他说桌游是那种欧式的游戏啊。所以后来我们就去桌游店去，然后去桌游店之后我才发现，哇，跟我想象的世界完全不一样。那个时候给你最大的震撼是什么？我本来以为里面都是买一堆卡包什么的，因为游戏王卡它不是要买一堆卡包了，什么青眼白龙很贵。对对对。结果一进去发现，都是一盒一盒的游戏，而且那种质感是很好的。而且那游戏的情境让我非常融入，因为像我自己很喜欢历史，所以只要这个游戏里面带有故事历史的背景我就受不了。然后再来我很喜欢美术，所以只要它的画风很漂亮我也受不了，就一到桌游店就是受不了。对，说到这里你还不承认你就是个宅男。没错，这时候我才发现其实我是个阳光宅男。阳光宅男哦。那你还记得当初你踏进桌游店所接触到的第一款桌游是什么吗？当初我第一款桌游其实店员介绍都一样，一定先推庙宇说书人。庙宇说书人，对，凯宇也知道庙宇说书人。我知道，对啊，尤其他那84张卡牌，哇，每张画风都很漂亮，而且跟不同的玩都可以玩出不同的乐趣。好，所以那时候哇，第一款就买庙宇说书人。后来第二款啊，所以你就直接买回家了。我就直接买回去了。就你知道吗，骨子里就有这个基因嘛。对，而且才刚买回去要搭公车的时候，后来我没上车我又折回来。
怎么了？因为我觉得买不够，就是桌游店就很容易，你买了一款，然后新系另外一款，所以又折回来再买了第二款。你知道是哪一款吗？哪一款？卡卡颂。卡卡颂。我也没想过，桌游居然可以用拼图的方式来玩。而且卡卡颂又是一个法国的古城堡。那我还去查的图片，发现哇，长得一模一样。哇，所以那时候就哇，天哪，原来桌游可以变得是这么的有代入感。每打开一个纸盒子，就好像进入一场华丽的冒险。所以后来折回来又买了卡卡颂。然后在离开正准备出大门之前，又看上了另外一款，一买买了五款回家。这就是我第一次进桌游店。第一次桌游店就买了五款，对，所以这故事告诉我们，没事不要乱踏进桌游店。那这本书到底是鼓励大家接触桌游，鼓励大家拜金？但简单来讲，就是桌游它真的太有魅力了，它会让你情不自禁的深陷下去。后来我就想说，为什么？我就想为什么？后来我发现，原来人是需要情境和故事的。是。因为人，我们人生只能活过一次啊，是。但是每次打开一个游戏的时候，你就体验过另外一个世界，另外一个时空，另外一个人生了，就跟读书一样。所以詹宏志不是说吗？读一本书，你就像重领略了一个人生。你多读几本书，哇，你这一生啊，活过多好几个辈子。我觉得桌游其实也是一样的。其实听你说这个过程，我发现在你身上是有反差的。有反差，怎么说？因为我们一般觉得国文老师或者是教国文、学国文的人，他身上的一个气息跟味道并不是这样。可是虽然很精准呢，可是虽然这样的一个反差，可是我又觉得它不违和。对，因为你又说到了，当你每打开了一盒桌游，你是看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没错，甚至于你对于一些可能我们原本你刚刚说到历史，对，那我也知道你有开发一个这个预见小说，预见小说，对，这个哦，真的很好玩。那里面把人物啊。对，然后跟我们的在跟其他玩家之间的一个算是博弈，没错，去做一个很巧妙的结合。是，那所以我刚刚想说的就是说，其实有时候我们常常会觉得，好像对很多事情有刻板印象，没错，学国文教国文就怎样，宅男就怎样，好，那桌游好像是它创造出在你生命上，它变成一个新物种了，对，对，对不对？对。那你自己本身因为这样的一个体会，接下来的一个发展，你有想到那个时候当你扛了五盒回家之后，你有想到现在桌游会成为一个你个人很重要的代名词？完全没有想到。那这中间转折到底在哪里？所以我觉得它给我一个非常意外的旅程。其实最有意思的就是，其实我那时候刚玩桌游两三个月，那因为买桌游嘛，你看我买五盒哦，一盒1000块哦，所以就花了5000块哦，所以薪水都已经去了大半了，你知道吗？所以玩桌游第一个就是它是一个钱坑啊，所以我那时候就想怎么办，可是我又很想买桌游，因为我们玩桌游收藏桌游都叫做松鼠病，就我们会收集松鼼病，松是树果那个松那个象对对对对，像冰原历险记那一只一样，就买了很多啊，但是其实都放在柜上没买，没玩了，没玩，但是又想继续买，但是后来发现快没钱怎么办，所以那时候啊就一步一擂台，就想说那有没有什么比赛可以打，结果那时候看到一个比赛桌游的比赛吗？桌游的比赛，但是我比桌游都会输，所以我专门找那很适合我打的。就我看到这么一个比赛，它叫做桌游教学王比赛。桌游教学王，对，你有听过有在做桌游教学王比赛吗？比较少的，很少。那时候刚好卡牌屋就办那个桌游教学王比赛我想我本业是老师，我国文都能教了，国文这么无聊。那还有什么不能教嘛？这倒是。你高中国文老师谁？可我高中国文很好。Oh, okay. 对啊，所以我后来就那我就去比赛啊，因为他奖金还蛮优渥。是，我说哇，那至少可以让我买个十几盒游戏没问题。是，对，就这样子一口气去坠入了桌游教学王比赛。那那时候很神奇的是那个桌游啊，哇，很多都是很难的游戏。我那时候才刚入门，都玩 Party Game，可他那游戏动辄就要玩2个小时以上，规则说明要30分钟以上。可是经过那个比赛之后，我才发现出要怎么把一个游戏教得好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是，对不对？因为我们常常讲嘛，好桌游不难找，可是好咖难寻。对。但是呢，其实好咖也不难寻，重点是会教的好咖更难找。有些人会不会引导很重要？会不会引导很重要？有些人就算那个游戏很无聊，被他一教你就觉得很想玩。有些人这个游戏很好玩，被他一教你就觉得很无聊。所以在那个游戏当中，我在发现，其实我蛮有桌游引导这方面的天分。可能呢、平常教古文很无聊，都会去偷包装一些故事。对对对，这就是我桌游的第一个转捩点。所以你看哦，你刚刚从一个原本自认是阳光
阳光少年、阳光小鲜肉，然后踏入了桌游的世界。对，然后踏入了桌游世界之后不可自拔，发现他根本就是个前坑。前坑。然后呢，透过这样的一个机缘，去参加了一个桌游教学的比赛。没错。但一直听到这里，我会有一个感觉是，你仍旧是以可能以桌游为主体，然后你去靠近它。没错。可是我知道你接下来跨一个最大的那一步，你刚刚说古文那么无聊，国文那么无聊，没错。那现在如果回来是以你为主体，对，桌游怎么帮助你原本的教学、哦、我觉得在你身上看到这一点是我觉得最感动的、嗯、因为我必须说多数我们的听众或者多数一般人、嗯、桌游只是他生命，我觉得不要只是当成是一个好像调剂品，太可惜了。它真的有太多可以运用到你不管是一个领导，还是你不管是一个老师、嗯、你的实务工作里面、嗯、那你是怎么样以你的教学，以你的国文老师为主体、嗯、把它导进来，甚至于之后还开发了遇见小说。 其实这真的蛮微妙的。我常常做一个比喻啊、嗯、就是我说我们教学内容像凯宇是做这个沟通的、嗯、心理的，其实我们的教学内容素材啊就像是鸡肉。嗯，可是鸡肉很好吃，可是叫你天天吃你受得了吗？受不了，对不对？那其实桌游像什么呢？桌游我又把它比喻像调味料啊、对不对？好，我今天礼拜一加点孜然粉，明天我加点胡椒粉，嗯，它味道就完全不一样了、嗯、所以我后来就觉得说，哎，其实并不是学生他讨厌国文，而是他国小听到大都是听这一套上来的，他已经受不了了。是的，是的。所以如果我们能够把它具象化，嗯，把它情境化，那感觉不一样。嗯，所以那时候我反而很感谢我当初那高中哈、欸，那些动漫社的同学、嗯，因为我想一件事情啊，为什么他们会沉浸在这游戏中无法自拔？嗯哼，明明你就召唤不出青眼白龙，嗯，可是为什么你玩得不亦乐乎、啊？那其实就是因为有一个角色形象。有一个对战，有一个故事脉络在那边、嗯、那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个故事脉络做成游戏，那不就更真实了吗、嗯嗯、所以后来我就想，哎，既然我玩桌游，那我就把桌游偷渡到课堂上、uh-huh. 但说实在也是因为我自己喜欢玩啦、uh-huh. 所以如果连工作都是玩自己喜欢桌游，那该是多么快乐一件事情、uh-huh. 那当初 偷渡因为在原本比较刻板的教学体系底下应该有遇到一些阻力吧？啊，哎、欸，你真的很会问问题，真的是这样。因为通常要开第一枪，哎、欸，这也不叫开第一枪，要打开第一扇窗的，要做一个新的尝试、啊，要做一个新的尝试、嗯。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吗？其实玩桌游会怎么样？比较热闹一点，会比较吵。对，一定会吵。你有看过人家静静在那边玩桌游、哦、那会闷死，那是在罚血嘛？是，对啊、嗯。所以其实玩桌游就会适度的失控，所以有时候、啊、学校场域、哦、比较没有办法接受这样失控。是。假设一个班有特别热闹，就会引来隔壁班的关注了。嗯、然后说：“哎、欸，你们到底在干什么？”嗯，对。那人的想象力有时候比较丰富嘛。对。你假如桌游有时候遇到骰子，对。可是我们一想到骰子，就会以为在剧毒。对。对。所以其实当时可能会有一些同仁会觉得：“啊呀，你干嘛教学就是认真教学，为什么非要玩游戏不可？”嗯，会有这样的。嗯，那那时候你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那时候其实也没有解决有啦有啦，后来我身边很多伙伴像荣泽老师又跟我讲一句话、嗯、我觉得很多啊，我觉得非常好。他跟我讲一句话是这样子啊，他说啊，其实啊有时候啊你就必须不断向前走、嗯、不要因为别人的话语而耽误你赶路的行程。嗯，哎呦，我觉得这句话特别有感。所以其实我觉得有时候你刚刚讲的那句话其实跟游戏是一样的、欸、是好是，我们在玩很多桌游的过程，不管是任何类型、当你还对这个游戏，当你对于这个前进的过程还没有放弃的时候，没错，有时候比如说像、我设计人际危机，有时候有骰子嘛、对，有时候你就是带赛啊，就怎么骰就没骰到啊是是是。 那我觉得我很喜欢灌篮高手、哦、就像我也超爱、就是安西教练跟三井寿讲的那句话嘛、就是比赛会结束不是因为时间到了，是因为球员放弃了。对对，所以有时候当你坚信一件事情是对的，而且我相信在教学现场里面、你的每一次可能透过桌游做一个媒材，让人更能够去贴近古文之美的时候，对学生眼中的那个光芒和他之后很多的对古文不同的理解跟前进，我想那个成就感是不可取代的。对，这个也是我们真正投入教育工作一个最主要的核心、是啊是啊是啊。那所以你自己在教学现场当中，你后来遇见小说，我真的很好奇，对，你可不可以跟我们透露一点这个桌游你刚开始，因为它就是真的很结合我们对
读到的那些古文的故事，什么裘兰客传啊什么之类的，对对对，西游记啊等等，你当初是怎么发想的？因为我想很多人 对我们多数人来说，可能你不会去设计桌游，对，可是我能，如果能够去了解，就像是我不是建筑师，我不是室内设计师，对，可是我去看看古建筑，然后听听哦，当初他是怎么做的，怎么想的，那对我的人生或者对我看待很多事情会有一个很大的启发，没错。所以你当初是怎么想的啊？怎么结合的这样子？哇，真的好厉害！对，其实凯宇，我觉得我们都很像，就像是我们有一个好的东西，可是我们就会觉得说，我要怎么样把它变成一个游戏，才可以让更多人来接近这个好的东西，很像是文学也是一样。我们当时有想，其实我们做啊、我做教学，国文教学，那你做心理沟通，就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市面上的桌游，就算再怎么好玩，都很难完全百分之百的 for 我们的需求 ，for 我们的目的 ，for 我们的目的性。那我当时就想到这件事啊，所以我想，哎呀，小说教学，其实说实在哈，小说教学是所有国文老师排行前面数一数二痛苦的。痛苦，痛苦的。哎，这个有点跳脱我的理解了。我觉得很难理解，对不对？对，我觉得反而是教什么《论语》那种会比较痛苦啊。《论语》也痛苦，但没那么痛苦。还是《论语》其实是第一痛苦。最好教的其实像是古文、散文，什么《范仲淹》《岳阳楼记》《先天下之忧而忧》。好，了解。那为什么小说难教呢？因为小说学生自己看就看得懂了。哦。啊，你一个字句一个字句讲很痛苦嘛，你突破盲场了。对呀、啊，然后在第二空就白话散文很痛苦啊。啊，所以我们就想说，要是我们把这所有的小说人物啊，集合起来大乱斗，那学生就可以沉浸在这个世界。是，所以那时候我们就决定把国高中所有大家都一定听过耳熟能详小说人物全部召唤出来，然后用一个游戏去把它包装起来。那要设定在什么时候背景，我们就想到秦始皇了。秦始皇当初不是做了焚书坑儒这些事吗？那我们就想象。如果秦始皇今天又在世了、然后开始要开始再焚书一次、这次要焚小说、那所有小说人物开始乱窜、那我们是姓名召唤师，我们要把所有小说全部人物召唤回来、就很像这种收集小说概念、那其实就游戏心理学来说、其实人在收集的时候会有一种收集癖、就像是我们超商集点数会有成就感，会有成就感、而且他会尽管那个集点没什么意义，但他就会想要集下去。是是是是是，心理学家那个禀赋效应。哦，禀赋效应，当你已经有了，有一点了，或者有了，你就会更珍惜它。欸、所以有些那种店家很心机，他一开始就给你贴个两点，对，让你回来的几率更大。这就是禀赋效应的运用。哦、这就禀赋效应，是不是？对，我都常中招、欸。对，因为你觉得你已经有了嘛，对，他绝对不会给你一张空白的集点卡。那个就是没经验的行销人玩的。哦、有经验的行销人，那一张集点卡一定先给你两点。哎、你幸好你这样提醒我，以后我不会中招了。但是蛮难的，蛮难的。我们虽然身为心理学家，但是这种招每次都中，因为我们跳脱不出人性。知道是，知道是、对，所以后来我们就决定哈，就把小说人物拿来结合这个桌游、然后让他带一点那种心机、猜疑的感觉、因为其实我觉得玩桌游最棒的一点是，他可以小小的解放一下现实中的枷锁、我们在现实中被告诉你说哎呀循规蹈矩、哎呀正直理性、可在游戏当中有时候会想想小使坏一下，是那游戏可以满足我们这样的一个需求吗？是，所以我可以这么说吗？就是其实游戏它并不是要去取代教学，没错，而是为教学提供一个更容易的入口，没错，或者是呢特别在一些可能教学无法应该说我们在教学当中我们无法用要求的或要求的效果一定不好的状况底下、反身去创造出学习者的动机、让他是不被要求的状况底下他自己去接触那些东西，没错没错没错、你完全点到位了、所以像我常这蛮呼应哦，我常说我有声书评，我不取代阅读，但我引导阅读。对，就像今天能够访到欧阳老师一样、我们虽然都没有在谈桌游课里面啊，说什么九大类游戏，然后每一大类都有入门，然后还有进阶的一个桌游的一个，是。但这里所谓的介绍，并不是跟你介绍玩法，是在说那个故事跟背景。是在说故事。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好，你如果买回去看的话，你会发现每一则桌游就是一个世界，就是一个故事。然后这一本书可以当成是你踏入桌游世界的一个 handbook， 没错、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导论 introduction 这样子。因为你知道吗？其实啊，像我周边很多老师朋友想要接触桌游、但是他们不知道从何接触。对。
因为这全世界桌游目前登记统计的90000多种，对，太惊人了，每年2000多种，那要怎么办？你必须要让他们觉得可能，他才会往进一步接触嘛。是是，所以透过这本桌游课，其实我们最重要的目的也是让大家可以觉得桌游它其实很轻易就可以接触，没有你想象这么难的。是，所以如果算一下账哈，你从桌游那一天被你女朋友带进桌游店一直到现在多久时间了？哇，大概6年咯。六年咯。那如果我们纵观这6年，好，你想象一下哦，如果6年前你没有那个缘分，对，那现在的你会是如何？哇，简直不敢想象。我觉得我就是一个会继续当很循规蹈矩国文老师，但也没有什么不好啦，只是有时候可能会稍显乏味了一点点。对，但是我觉得其实游戏最大改变，它是会，其实游戏就像是一个一个的模块。我们在玩一个游戏，其实我们做教育的，我们就想说，哎，这个模块我可以把它怎么运用？模块、一个模组。所以像可能玩闪灵快手，我们想到说，哎，它其实就心脏病类游戏嘛。可心脏病类游戏为什么可以成为全世界最卖座的桌游？那我们就想说，哎，那在教学现场上，我怎么让学生是可以活络起来？是 OK， 所以闪灵快手，我们把这个机制截取过来，哎呀，学生讨厌背诵，什么金石子集有哪些书归类进去，那怎么办？我们就用心脏病类，用闪灵快手类的反应类游戏，让他们迫使他们动起来，只要人愿意动起来，他对那个就会有兴趣了。是，对。那你的人生因为多了这个桌游这个模块哦，那对你来说，如果现在我们回到此时此刻，6年前你是踏进去了，而且这个蝴蝶效应到达了一个，可能我相信后面的续集再一个6年会更精彩。真的没桌游，我今天也没有机会在这跟你对谈在这跟你聊天了。所以桌游到底是怎么样改变了你的人生，改变了什么？其实我觉得桌游最棒的一个点就是，我们现在小朋友都喜欢玩手游，他习惯跟荧幕互动，对，就算他用 FB， 他习惯跟网络那头的对方互动，是，可是他少了人与人之间的温度，人与人之间的温度，对。但我觉得桌游最棒的是，你很难一个人玩，是。所以后来玩了桌游之后，我发现一件最大的改变，我可能周遭的人，本来都是我的同事，但是为了玩桌游，我得踏出去认识不同的人，没错，要不然没有咖。对，所以我后来发现一件事，就是桌游店的玩家是全世界最热情的玩家。所以我第一次进桌游店，大家是急忙招呼我，哎，新朋友，新朋友，这边坐，这边坐，这边坐。我那时候，哇，天哪，受宠若惊哎，因为他们要找咖嘛，因为他们要找咖，麻将三缺一嘛，没错，对不对？所以我发现桌游店的人都很热情，玩家也很热情，他们迫不及待邀请你一起进入这世界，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改变的。所以听到这里，其实我想很多朋友在现在这个时代里面，开个玩笑吧，空虚寂寞觉得冷，好像是这个时代的一个共同症状。那有时候你说如果没有一些媒介跟媒材，对，你挂一个牌子在胸前，然后上面写 free hug， 这也蛮奇怪的。free hug 是什么？就是免费拥抱一下这样子，对，这也蛮奇怪的。对 对。那有没有一个更有意义？或者是退一万步来说，其实人与人之间的真实接触其实并不那么难，对，只是我们的时代如果都已经走到现在了，我们的确不可否认我们需要一些模块，对，帮助我们把一些生命当中最重要回到那个人性当中最真实的接触，最温暖的交流连接起来，没错。或许桌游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黏着剂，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催化剂。如同这一本书桌游课它的副书名说的，原来我玩的不只是桌游，是人生。今天很谢谢欧阳老师接受我的访问。谢谢。好，那如果你喜欢我们所制作的内容的话，那也请你可以帮我们把这段内容分享出去，因为我相信对很多朋友哦，不只是需要桌游，更需要的是一个转换人生的机会。谢谢你的收听，期待我们未来为各位推出更精彩内容。拜拜，拜拜。